줄게. 跟粉丝们一起过，然后机会，如果有机会的话，我也想跟美国的所有歌迷朋友一起过我的生日。 You guys understood, right? 他们都有朋友，对吧？生日快乐！他们唱歌也是配合的吗？啊，还是直接走了。所以说，准备那天呢，离不开有你们的支持，生日快乐！